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，我是和平。中共十八大代表选举工作全部完成，但召开日期并未公布。有香港媒体预测，十八大有可能在十一前夕结束。下面是本台特约记者辛宇的采访报道。香港《明报》周三报道表示，十八大将很有可能提早到九月下旬结束。《明报》认为，对薄熙来本人做结论的十七届七中全会的召开条件也已具备。在七中全会上，将会确定并公布十八大的准确开会日期，时间相隔不会超过一周。资深媒体人北风周三向本台表示，就是我网上列出来那几个痕迹啊，就是例如北京南站要求这个月底要把客人清空，他如果不是九月开的话，他这个月底把客人清空的话，其实难道要空一个月？另外一个，按人民日报开始十八大的宣传来看，按照以往的惯例，一般是提前一个月或者一个月稍微多一点。今年初不少报道及传闻说官方将要启动政改，但几个月过去，官方并没有显示如此态度，反而高压打压各地的维权及意见人士，多地陆续爆发大规模的抗争行动。四川200多位农民工因不满被拖欠工资，星期三到中国移动通信西藏分公司请愿。下面是本台特约记者乔龙的采访报道。包工头吴先生周三接受本台记者查询时说，他们西藏一到没有把这个钱付给瑞幸达，然后瑞幸达就不付钱给我们。总共欠你们多少钱？总共欠是600多万，涉及200多个。你们施工从哪一年开始的？有些是去年，有些是前年的，完全是民工费用，就是我们的劳务费。当初他跟你们签协议是怎么讲的？签协议的话呢，他也没有写付款日期，只是写了什么地方做，金额是多少，然后怎么结算，付款是双十四，口头协议做完就付钱嘛。下午2点多，记者再次致电吴先生，他称事情解决得很顺利，对方答应10天左右付款。山东济南市星期二发生恶性暴力事件，居民彭国柱表示，上周三法院同意就拆迁问题协商解决，但现在竟然以突袭和暴力方式进行抢拆。下面请看本台特约记者乔龙的另一篇报道。彭国柱当天下午告诉本台，来了有40-50个，拿了棍子，他拍了我胳膊一砖，然后呢把人强制押到那个小学去了，然后把房子全拆了，拆了10几户，报案了，我打110来打123我都不管用。记者致电当地街道办事处询问，了解一下，听说今天上午彭国柱等10几户居民家的房子被强拆了。哦，这事儿你得问问那个拆迁办。拆迁了以后，他们的住处怎么安置呢？拆迁的那边是他们具体负责，5956083，你问那边吧。记者致电街道拆迁办，但无人接听。不久前，彭国柱状告天桥区拆迁办，上周三法院开庭，他说：我现在正打着官司呢，为我父亲那个生命权纠纷嘛。法院8月8号刚开庭。法院还说给我们调解，然后呢就找人把房子给我拆了。彭国柱说，他将继续寻求法律途径为父亲及被强拆的房屋申冤，同时到有关部门上访。以上就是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，我是和平，谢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会。